心也一定袂记，伊无用。过去我真真正意用心对待你，你对我假情假意，我言甲刻意。如你什么心的青春都一摆，我袂搁再相信你，相信你哦。用心对待你，你对我假情假意，我言甲刻意。如你什么心的青春都一摆，我袂搁再相信你，相信你哦。敢讲你杀死阮阿娘，还阁无够心？我无杀死你阿娘。你意思是讲阮阿娘无死？啊，那呢死的是什么人？唔敢讲，是毋是迄个媒人婆啊？原来你啥物拢知影。我知影还阁真济，而且我阁知影讲，你甲迄个媒人婆啊，幕后的主使者就是太师。要毋过我即个无去来追究这个，上重要，我是要问你，你将阮阿娘藏伫什么所在？既然你啥物拢知影，那呢，我更加无可能泄露任何秘密给你知，以免你痛苦的代志。你相信讲我这个时阵，若是要将你拍死，是真简单的代志。你会用将我拍死，也毋过，你若是将我拍死，你嘛找袂到你阿娘，敢毋是？我想袂到你看起就生做袂歹，是安怎心肝会这么恶毒？敢讲你无是大人？你是安要对我阿娘安尼做？你要安尼去想，我嘛无法度。好，你敢唔肯讲，我就甲你抓起来，稳稳啊甲你逼。我唔惊讲你唔讲。休息一下，休息一下，哎，来，一会儿放完。哦。李官，你来这要创啥？我是奉着太师的命令，通知你赶紧倒对衙馆。太师想要见你。我曾经向太师表明过，为了告全大局，我暂时无要去见伊。等时机若是到，我自然向伊复命，并且。太师早就掠着讲你会安尼做，所以伊交代一项物件，叫我起来你看。你若看了后，自然你就敢倒。一个，这项物件对你来讲真重要，希望你唔好违背太师的意思。请你马上甲我倒转去。你身体也管待我，使用条狗。好，阮先转来也管等，希望你守信用，唔通完蛋伤久。行。代志实在真奇怪，使我照觉真精彩。为什么代志无人知？上好是闪边才袂互人抬呀，好人抬。真纯情诶！啊，紧讲啊！我代志你要哪样讲，我即马真足甲你听，看你要哪样解释。无你当时去食着番鸡卵晓？啊，我已经甲你解说几步啊，你啊直直翻，你是讲听无？我随爱搁安怎讲？太人嘛着讲道理，啊太软，互人当作是满钱。我钱的位就是一口气，你随行啊从头来讲起。代志讲起来话头长，要讲着爱到天光。
归去我请你来食饭，好鱼好肉是讲圆汤。啥物汤拢共款啦，啊，回头我今日时间足良相，你做你讲我详细听，听到互我心花开啊。我是感觉讲吼，阮老母会死吼，甲这个医所厂吼，的关系足密切的。我即摆来找伊，就是要甲调查啦。哎呦，你哪有调查？啊，调查甲高人怪拢秘伫房间啊，无你是咧骗啥啊？哦，拜托的，别人误会我拢无要紧啦。啊，若你招弟啊，绝对袂误会我啦。虽然讲你无叫我做某吼，也毋过你算起来嘛是我的原配呢。面皮敢无较大呢？哎呦，拜托，咱两个是已经几岁？啊，你哪讲袂清楚？哎，你讲袂清，我听甲足有言呢。但你是咧讲啥话啦？我甲你讲啦，我根本甲伊都无感情啦。我若爱伊吼，我若尔伫咧做生意迄天吼，当迄媒人甲带来到我面头前，我早就甲合起来啦。我根本甲伊都无感情啦。是讲这句听我嘛是真有道理的吼，无感情。啊，是讲你感觉袂出去用掠着到，安尼秘密试试，搁用啥想出来呢？什么我用闪的出来？我是看到白云来，我才紧闪出来。当我伫内底甲医所长讲什么话，恁秘伫外口，啊无恁是耳仔叫牛达达的，你拢无听的哦。我小叮当啊，拜托，你嘛有听的啊，你嘛爬起来替我作证一个啊。吼，我才无咧插你哦。我全世界吼，唔捌看过恁这对的啦。恁这对中国的有够够冤家啦，啊，搁有够够相搭的啦。你叫甲你讲啊，迄我唔啊啦，你当作我不存在，我不理你，不管你了。小弟啊，无滴的啊啦，免我讲遐尼济啦，你叫天叫地，迄也是恁兜的代志啦，对不？啊，我毋是你巴肚内面虫啊啦，规气安尼啦，啥物代志拢莫讲，甲遮切，我祝你幸福。卖多咧幸福啊！我跟你讲啦，我感觉讲这个代志足蹊跷伫咧啦。拜托，我即摆上需要你甲我斗相共，恁教我同齐入来夜馆调查好唔好？哎，师傅啊，我感觉有错动哦，人讲甲安尼吼，咱来去遐看卖咧。其实吼，你遐看卖，伊讲的医生就看遐真正甲有迄个感情哦，看就知影嘛。唉，对啦。
伊所手见过太师，你家己讲，是你家己倒转来，还是看到恁阿爹头毛，你才愿意倒转来？太师，阮阿爹伊即摆安怎？你讲即句话的意思，是毋是讲恁阿爹伫个太师府老夫的开台仪式？我袂是个意思，我只是真久无看到我阿爹。太师，是毋是会用互我跟我爹见一面的？当然会用，只要你交出资料，老夫即时互恁爸囝团圆。资料？无毋对，我叫你去两家甲陈家，除了探听太子的身世，就是抢夺资料数码。伫迄说两家迄一天，有人看到你甲一名侍卫捡伫厝顶，但是后来却有人发现到迄名侍卫的尸体，你甲资料却同时失踪。启禀太子，当时的场面是非常的混乱，而且我嘛是受了重伤，所以讲我根本就毋知影资料下落啊。你所手，我看你是敬酒毋沾吃我酒。请你交出资料，过去的代志，老夫会用来追究的。太子，资料真正无伫我的身上。你的身上，无对，就是因为安尼时，我才毋敢转来见太师。但毋过，我有查到资料下落，哦，伫什么所在？伫个真纯情的身上。既然你甲知影伫个真纯情的身上，为什么你无甲抢转来？啊？我真经三番两次要接近真纯情，也毋过伊武功在我之上，我根本就毋是伊对手，所以我只好找机会才阁讲啊。对了，梁少安已经被我骗往天公庙去。哦，梁少安已经去天公庙了。你是咧偷看啥？我无偷听能力好好啊，对无？毋捌看到烟头的哟。哥姐，你毋捌看到烟头，搁钱搁，迄内面的查某讲吼，迄物件伫你身躯，你就是该倒空的啦。对。嘘，你是听迄查某伫咧整红了？但迄块雪碗根本就伫咧太师遐对无？啊，搁再讲，但迄粒资料先做营养比的，我毋捌看，我哪有可能讲伫我遮啦，对无？你，你在抓错？歹势哦，我是来偷听，毋是，我是来听你讲旁这个来调子啊。嘿，对啊，听伫遐，还唔紧跑入去。哦好，旁迄落旁。听伫内底，你做几道？哎呦，你就喊你大声，害阮错一个，煞毋知要行到一边啊，嘿啦，错一个啦。对啦，哎呦，这位大爷啊，你上点嘛就带两讲因两个吼，喊你当时真甲安尼水当当个才地做查某囝，你嘛莫甲伊骂甲两甲，互因惊甲错甲边破地对无？哈，不敢说，面对啊，一定是真纯情的，想袂到伊的消息这么灵通。太子，即马你应该相信我的话啊，真纯情一定袂放我耍。老夫会用暂时相信你的话，也毋过你也将功补罪。你的意思是？老夫会派白云甲你配合，对付真纯情甲赵刚，但是你必须要伫第一时间内摕到资料，遐就好，唔通怪老夫无情。太师，请你唔通为了阮阿爹，伊所手一定做要配合，找回资料就是。安尼你才算是聪明人。速度到即马上了然，差一点啊，互人掠去顶地毽。好佳哉啊，我是惊做前，若无即马一定是拖西连。小叮当，你实在有影真衰尾，大概互你害甲车落皮，无代无志你学白说，我若无命是你来做罪。师傅啊，
你嘛莫生气啊！我这是金查无是本，对毋对？那对你也无咧好命啦。我是讲，这爷爷的衫啦，甲这查囡仔衫啦，都唔甘得掉，规家捡咧。若有一天若无饭通食的时阵，我都摕来饭啊！我讲正经，我会叫你气死啊！我若是无去互你气死有一天啦会去互你害死啦！好啊啦，你慢慢安尼直直干嘛，大家平安无代志，安尼就好啊。你念念，你莫开嘴，你若开嘴，我就足生气。拄啊伫内底我惊一喊仔惊死呢。我也是专门咧共收惊呢，若换我去互惊着，请问我是要互谁收哈？我才甲你收啦，咱袂歹安尼。假使讲今仔日咱若无入去夜馆内底哪有法度通调查出迄粒猪肉的下落啊？对啊，因讲迄粒猪肉是伫伊做手的手内啊。毋过人伊当场，人伊也无要承认啊，咱敢有依法？我是咧感觉讲这个伊素手伊毋承认，绝对有伊的苦衷伫的。你俩大人拢知哈，你若讲甲伊无安那样是鬼才要相信，迄是恁兜的代志。来，小叮当，咱两个莫踮咧做镜头，行咱来，好。等下啦，抢劫你！什么抢劫，莫讲甲遐尼歹听啦。我是一直想讲阮阿娘的过身呢绝对甲这个伊素手有真大的牵连伫的。我要来调查这个代志，你若不甲我斗相共，我是要靠什么人啦？对啦，师傅啊，人甲你讲安尼啊，共斗相共一个啦，而且你阁会晓什么分教定班教？基本顿教啦。好来啦，什么教拢无要紧啦，你若会晓迄个教，来去夜馆遐个教，教来，我才见机行事，安尼绝对成功的。你是知啊毋知？人迄基本顿教，迄有期限的，上计是当3工尔，你是知？哦，3工已经足有够的啊！我3工就有法度来办足这代志啊！从即个开始，咱兵分两路，恁两个去找梁少安，我来去监视伊素手。你若逐届拢配你甲伊所去共做的哈？安尼啦，这是公事嘛，对无？好啦，恁若安尼啊，公司上班，这个事才阁拍算啊。嘿来。哦，好啦。多谢你哦，娘囝，我来去了。当我叹口气，我的歌紧倒转去，搁再相信你，相信你哦。奇怪，敢讲毋是即间提供票，要无哪会一个人影拢无？小兄，连总，你毋是甲赤家无斗阵，你才赶紧走来，是发生什么代志？毋是阮发生代志，是家己发生代志。拄则阮伫客栈的时阵，发现着太叔因遐人出现伫街仔路。有即款代志？你想看卖啊？太叔因奈无代无志出现伫这个所在，一定是针对你来。我袂放心，毋则赶紧来找你啊！好佳哉，你平安无代志。无得甲迄个姑娘所讲的，皇上要来遮进香有关。你讲皇上要来遮进香，这敢有可能？小兄，这敢会是一件阴谋？阴谋？我咧想，一定人故意引你来这个所在，然后找机会对你不利。也若无太师，伊为什么会来这个所在？我看，咱会先离开遮，再搁拍算。也毋过这……好啦，行啦，紧行。你现在怎袂记？我是咧想讲，当时你去请假，想袂到你是去做奸细，连我就叫你稳我。这是较早的代志，我无想要搁再讲。啊，若是即摆呢？你是毋是我那要做奸细？你表面上投靠大师替你做代志，也毋过你。
面的迄只古鸟，是要飞去倒位？北远的故乡，你才真远，现在敢是落雨天？多送天气一两，你也家己加清爽，袂当陪伴踮在你的身躯边。做女儿虽然不好，但是时常思念你。当我叹口钱，我的歌紧倒转去。海面的迄只古鸟，是要飞去倒位？北远的故乡，你才真远，现在敢是落雨